欢迎收看有熊老师陪你教数学。那么我们前面介绍了这个比，然后比例式，然后占比和占比的应用问题。然后在这一集呢，我们要来介绍这个连比，也就是说不只是 A 比 B 进步一下，变成 A 比 B 比 C， 那当然就会衍生出 A 比 B 比 C 比 D， A 比 B 是4比 2,B 比 C 是3比 7， 我们还是一样先设 AB，就是说设成 R 跟 S 啦， AB 已经用掉了，所以把 A 设成是 4R,B 是 2R， 那如果 B 是 3S 的话 ,C 是 7S， 对不对？这个时候 2R 会等于 3S， 所以 R 其实是三分之 2S。R 其实是二分之三 S， 拍谁？可以吗 ？R 是二分之三 S， 所以带进来 R 是二分之三 S 的话，那这里换成是它乘以二分之三 S 变成三 S 嘛？它乘以二分之三 S 是这个四乘二分之三是六 S。这样子，所以我就可以取得4比3比7，6比3比7，这是这一题。那我们不是每次都要这样做，尤其呢，如果我这里不是 4， 这里是 5，这里是5的话，那到时候5乘上2分之3会变成2分之15，那还要变2分之15比3比7，然后我还要再去同乘2，所以呢，不如我们在一开始，我就不硬是要把这个 2R 变成 3S，我去把它们变成一个公倍数，那只要这里相等就可以了。像刚刚这里有没有把2比5变成是4比 10, 只要会跟它一样我就可以串起来了。所以我把上面这条跟下面这条有一点类似这个加减消去法的时候，我们把它们这两条对准 B 这里变成让 B 变一样，那变成它2跟3的公倍数。所以我们写的时候会这样写。A 比 B 比 C， 然后4比 2,3 比 7， 然后2跟7取公倍数，所以会变成6。那这个时候呢 ,2 其实乘 3,3 其实乘 2， 所以也有一个想法是把它们交叉乘。那所以这一条会乘 2， 这条会乘 3， 这一条会乘 2， 对不对？那这样子这里会变成是12比6比14，再约掉是这个6比3比7。那这一题我们最后需要约这一步的原因是因为我一开始4比2就没有约了，它其实是2比1。那取这个公倍数的方法它的好处就是说，如果你一开始的比都是简单整数比的话，最后你用公倍数的方法会取到一个简单整数比啊，会比较容易取到整数，就不用再约了。好，我们来回顾一下之前的作业，这一题呢它有两个重点要留意哦。ABC 上三点，他说 AB 比 AC 是2比3，那这个 A 是负 1,B 是3，他要求 C 点位置，这是负 1, 这是3。那第一个重点，注意这个 C 可能在 AB 之间，也可能在两侧 AB 的外侧，所以这两件事情你都要去分析，这是第一点。第二点要留意题目写的这个是 AB 比 AC， 不是 AC 比 BC， 可以吗？那 AC 比 BC 是2比3，是代表这里比这里是这个2比3嘛，但是他的意思并不是这样子，他的意思是 AC 比 BC， AB 比 AC 会是2比3。其实我这样画你就知道不可能，因为 AB 比 AC 是2比3，代表 AC 比较长，对不对？所以 AC 比较长的话呢，所以他可能会在这边，对不对？这样子的话，其实是我们把刚刚错误的涂掉，所以其实是 AB 比 AC 是2比3啊。那这样子 C 点是多少？这个 2R 的话是这个负1到3是4，2R 等于 4,
好 ，r 等于二，三 r 等于六，所以负一加六是五。好，这是第一个。那第二个呢？所以我们刚刚已经说了，它不会在中间哦，那它可能在两侧，它可能在这一侧，当然也可能在这一侧哈。那这个三个情况哈，中间、左侧和右侧只会有两个是合理的哈，有一个不合理。来，所以你们要，所以你们要去推论哈，它假如在这一侧的话呢 ，AB 比 AC 是2比3哈，所以一样。2R 是 4,3R 是 6, 所以负1再减6负 7, 所以 C 点的坐标是5或负 7, 如果他今天给的是 AC 比 BC 是2比3的话就有可能在中间，比如说可能在这里，对不对，是，然后这里比这里是2比 3, 那也有可能在这里哦， AC 比 BC, 有没有 ?BC 要更长，AC 比 BC 是2比 3, 但是就不会在这边，可以吗？就是说中间左边跟右边这三个的话会有 两个是合理的。有关于比例，尤其是连三个连在一起的比，我们要来补充一件事情，就是我们前面有讲到这个 A 比 B 如果等于 C 比 D 的话，我们要会发现其实 A 比 C 就是 B 比 D, 也就是B 分之 A 会等于 D 分之 C, 也就是这个写这样，这个写这样，也就是 B 分、C 分之 A 会等于 D 分之 B, 也就是你不管是把这一个和这或这一个把它内向相乘等于外向相乘或这个交叉相乘所得出来的结果都会是这个 A 乘 C 会等于 B 乘 D, 更正 ,A 乘 D 会等于 B 乘 C, 可以吗？那于是这个就是我们上之前有讲过，所以在现在有三个比在一起的时候呢，我们要把它稍微同样的道理去扩充一下。如果 A 比 B 比 C 会等于 D 比 E 比 F 的时候呢，其实同样的 A 比上 D 会等于 B 比上 E 会等于 C 比上 F, 那其实这个说明很简单，我们要去说明设、我们要去说明这个比例的问题，就是设 R, 我们不小心讲太快把后面的话讲出来。我们要去设 R 来说明就可以了， A 比 B 比 C 是 D 比 E 比 F 嘛，所以你把它设成是 DR ER FR, 那于是呢我们举一个实例，那既写这个代号 又举实例，比如说 A 比 B 比 C 是3比4比5嘛，所以我把 A 设成是 3R B 是 4R C 是 5R, 对不对？所以这个A 比 3, 其实就是1比 R 嘛，对不对？因为 A 是3乘 R, 也就是说应该是 R 比 1, A 比 3, A 是3再乘 R, A 是3的 R 倍，所以 A 比 3是 R 比 1, 这样子它的这个比值是 R, 那 B 是4乘 R 倍，所以 B 比4的比值也是 R, 我们写比值好了，然后 C 是5乘 R 倍，所以 C 比5也是 R, 对不对？所以最后你就会发现其实这个 A 比3等于 B 比4等于 C 比5，对不对？位置有点少，代号那边我们就不写。那于是呢我们把它这个写在这里，所以你就会发现这个 A 比 3,B 比4是 C 比5。也就是说这个 D 分之 A 呢其实会是 E 分之 B 会是 F 分之 C, 这样子可以吗？那为什么要补充这个呢？其实它呼应了我们前面学的一个道理啦。我们前面学到这个方程式的计算，然后我们说联立方程式要有无限多组解，那这一条式子会等于这一条式子，代表它乘上 A 倍之后就会变这一条，它们两条是同一条式子，
好，也就是说呢，其实这个道理来说，既然 ABC 乘上同一个倍数会变 DEF， 其实我们应该是要去说这个 A 比 B 比 C 是 D 比 E 比 F 嘛，所以它才会乘上同一个倍数变这样。可是那个时候我们说我们去判断这个有没有发生这件事的时候，我们是用值的判断的，对不对？我们那个时候说这个 X 的系数比，好，我们说它如果有等于 Y 的系数比，好，又等于这个 C 的系数比，好，那它就有无限多足迹，对不对？好，所以我们是这样判断的。那就是说在这里呢说明一下，其实这两件事情是同一个道理，它就是换一个说法。那我们这堂课上到这里，这个是作业。